来啊，咱着摇花唱歌，叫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着到伊的面前感谢伊，用诗歌伊出欢喜的声。因为摇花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赢过拢总的上帝。咱三个的吟诗，圣诗43首，人对我讲，打咱来去。圣诗43首，请起立。请坐。三甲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的听筒，互阮有机会通正做你的囝儿，也通来到圣殿敬拜你。阮应该爱感谢，嘛应该爱将信仰生活伫日常的生活中来行出来。总是阮却无安尼去行，你所爱阮去做的好，却定定去做你无爱阮去做的歹。恳求你搁一摆来赦免阮的过负，互阮所行所做的会当愈来愈下伫你的旨意。主啊，阮的肢体有死失的。恳求你来安慰夫妻，有病痛的，恳求你来通过医护人员正确的处理，甲厝里的人会照顾，会当尽紧来获得健康。主恳求你嘛引带牧师团，伫主任牧师
蔡牧师的带领下面，会当好好来推动运作教会逐项宣教甲社会的事工，来利益伫家庭、教会、社会、国家。主阮的祈祷要是无完全，但我要用主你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心齐声来祈祷。阮伫天灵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成，伫地灵像伫天灵。阮的日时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过误，亲像阮要赦免过阮的人。目的带阮入日市，着叫阮脱离迄个歹个。因国、关联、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下面是经文，经文交托，经文第3篇，记载伫圣诗的后面第3页，诗篇第8篇。经文第3篇，就是诗篇的第8篇。耶和华，阮的王啊！你将你的荣光摆设伫天里。对婴仔甲食年的喙建立能力。我看你的天，你的手所做的。世间人是甚物？你少年伊。你互伊比天使利亚较输。你设立伊管理你的手所做的，就是一切羊甲牛，天中的鸟。耶和华，阮的主啊，你的名伫全地到遮悬大。才能够继续来吟诗，学到上帝圣诗第14首，圣诗第14首，哪路得直直走。
用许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前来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名，伊要对遐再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上头，罪赦免，绝对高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下面圣乐队要用主的圣手来传咱学乐。下面，咱们来共读圣经。圣经记载伫两个所在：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5章第3节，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5章第3节。耶稣看见遐个
心内送香的人有福气，因为天国是因的。虚心的人有福了，因为天国是他们的。第二个所在是马太福音第18章第1节到第5节。马太福音第迄时，门徒来问耶稣：伫天国，什么人上大？耶稣叫一个囡仔来，互伊徛伫因中间，讲：我实在甲恁讲，恁若无家己改变，变做亲像囡仔，绝对袂通入天国。所以，人家己谦卑，亲像即个囡仔。这个人伫天国就是上大。无论什么人为着我的名接纳这款囡仔，就是接纳我。下面信息，咱要请咱的主任牧师、蔡牧师，伊所要讲的信息是木心系列第4讲，虚心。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要领受上帝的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你搁互阮一遍安静伫你的面前，要透过你的话，互阮得到透放，得到自由，也明白你的心意。主啊，阮即时静静听候，求你透过你的话，搁一遍帮助阮，更新阮的生命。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日咱所读的第一段经文是耶稣真出名所谓山上宝训中间的一段话。这段话经文中间的这个讲心内送香的人有福气，这个有福气意思是讲上界大幸福，也就是一个人伊对心中画出来讲我多年快乐我年幸福咱常常咧想，咱人生其实咧追求真济无共款的幸福。那咱的信仰咧讲的幸福是啥物？咱信仰咧讲的福气是啥物？甲即世间人所追求的福气较有相共。咱来明白，咱即世间的人常常用伫世间咱拥有的地位、拥有的物件、拥有的名利甲人生的成就，来评估这个人到底敢有福气。咱常常咧看是安尼。如果一个人伊出世的时阵是出世伫一个真好的人的厝，真富贵的人的厝，咱华语讲含着金汤匙出世的，这个人实在是足有福气的，因为伊比别人较免遐尼拍拼，会当累积真济财产。如果一个人成长的过程中间，伊表现真杰出，成绩拢真好。人讲名列前茅，安尼这人是有福气的人，因为特别有这个智慧，所以这人是有福气的。如果这人咧经营事业真成功，一切拢真顺遂，这人是有福气的人。如果这人有权有势，安尼这人就有福气。甚至咱的传统观念中间讲这人有济子孙，讲这子孙儿孙满堂，这人就是有福气的。这人荣华富贵，这人是有福气。甚至到落尾，咱讲人肉体活命要失落的时阵，讲一个人寿终正寝，老去，这人实在是有福气。这是世间人所看的福气，但是咱详细来想，拄则牧师所讲的咱的耶稣基督，拢无这个福气。这福气全部拢无发生伫耶稣基督的身上。耶稣基督出世伫一个真送香的家庭，是一个做肉的家庭。
伊一生为着传福音的缘故，劳碌奔波，连一个会当互伊倒枕头的所在嘛无，居无定所。伊无结婚，无后裔，无儿孙满堂，而且最后是惨死伫十字架顶。所以咱所讲的世间人所认为的福气，无一件是发生伫耶稣基督身上。所以咱今日牧师要甲大家做伙开始来想，咱必须要对信用定心评估，啥会是真正的幸福，啥会是真正的福气。如果咱若看马太福音书第5章第30到12节，咱有圣经的，咱会当来并一下吼。这就是咱常常听见的这个8福啊，吼。有的人讲伊实际算起来是9福，但是详细去看是7福，但是咱传统拢讲是8福。无论安怎，无论几福，咱发觉讲，这福气吼，伊所描述的福气的内容，比如讲，咱看是讲真做天国的百姓，讲伊要得到上帝安慰，承受上帝所应允的产业，上帝要充分满足因。上帝要用仁慈款待因，因会得到上帝的怜悯。咱发觉讲，这福气拢是甲上帝有关系。所以咱会当知影，咱当明白，伫咱信仰中间，咧讲真正的福分是对上帝遐来，而且特别是对上帝遐来，得到所心灵上的满足，毋是物质上的满足。所以伫咱信仰中间所讲的幸福，甲世间人所追求的完全无共款，这是咱爱深刻去反省的。所以今日牧师要开始，甲大家将这个焦点放伫这个虚心这个福气顶面。咱来看虚心这个字原文的意思就是讲，伫灵性内底送香是指一个人伊感觉讲心灵感觉真空虚。因为伊所追求世间的一切物件，拢无法度满足伊的是灵性，无法度满足伊的灵命，所以伊决定转追求上帝，甲属上帝的代志，这叫做心灵送香，心灵送香。所以咱看见现代中文译本安尼翻译做讲，承认家己灵性善车的人。承认家己灵性善车的人，啥物是承认家己灵性善车呢？就是承认家己伫灵性顶面一无所有，一贫如洗，只会当完全倚靠上帝的帮助，承认家己一点气力也无，靠家己的力量，我无法度得到灵性上的满足，无法度得到心灵上的平安，所以我只有完全倚靠上帝。这款的人。圣经中间讲，伊有一种福气，就是伊会当承受上帝的国。所以耶稣接续讲，虚心的人，伊的福气啥？是天国是伊的。现代中文译本翻译做因是天国的子民。咱顶回有讲过，天国就是啥物？天国是上帝国，就是上帝做王掌权的国度。亲爱兄弟姊妹，咱看见着一个谦卑、心内送香的人。伊愿意谦卑去追求上帝，而且因接受上帝的旨意做伊生活的准则，所以伊时常会感觉讲我伫灵性顶面有欠缺，我有不足，所以我会时时去追求。自然而然，这人伊会欢迎上帝伫伊生命中间来掌管，伊会成做一个上帝产业的承受者。伊的心灵就成做上帝国，因为伊的心灵是上帝做王掌管的一个所在。咱既然知影安尼，就是灵性送香的人、虚心的人有一种福气，伊会当互上帝来掌管伊整个的生命，伊会当承受上帝的国。所以接下来牧师就要来大家讲3个秘诀，互咱成做一个心灵送香的人。第一个秘诀就是，咱来回转倒转亲像细汉囡仔。今仔所读的第2段经文。记载一个故事，伊讲有一遍，门徒来找耶稣，门徒就问耶稣一个问题咱看伊问这个问题的动机可能真无单纯伊就讲伫天国内底，什么人上界伟大？
这文图问这吼，伊可能会感觉讲，耶稣可能会讲，天国内底吼，恁上伟大，吼，将来我做王的时阵，恁可能有人做宰相，有人做官员，吼，文武甲百官拢是恁遮的，所以恁上伟大。但是耶稣无安尼讲哦，耶稣叫一个囡仔徛踮伫因中间，对因讲：我实实甲恁讲，除非恁回转，变成亲像细囝同款。变成亲像世界款，无恁绝对袂当成做天国的百姓。亲像即个细汉囡仔，遐尼谦卑，伫天国内底就是上界伟大。耶稣讲天国，可亲像天国的百姓，亲像囡仔同款。咱毋通误解吼，因为咱若去迄个主里尔吼，即马8楼还是9楼遐看主里尔吼，你会误会讲天国毋着吵吵闹闹，迄囡仔真吵真吵安尼。其实耶稣咧讲这吼，其实咧讲囡仔一个真重要的特质啊，是讲囡仔有一种谦卑的特质。囡仔谦卑的特质来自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囡仔知影家己无完全，却家己无法度。所以亲像细汉囡仔，同款是指即个亲像囡仔遐尼单纯、遐尼纯洁、遐尼谦卑、遐尼。不虚伪，袂真假。囡仔知影家己的软弱，所以伊拄着困难，伊马上找爸母。伊知影家己不足，知影家己是有限制。伫属灵顶面，人上惊的就是惊过头骄傲。所以《二哥书》顶讲，人上较大的罪就是骄傲的罪。因为骄傲毋是对歹来的，骄傲的人通常是感觉家己真好。即款真可怕的就是，因为咱人感觉家己真好，所以伊会骄傲起来的时阵，伊自然而然用家己去取代上帝。所以咱爱回转亲像囡仔，知影家己是无完全的，知影家己是软弱的。既然知影家己无完全，知影家己软弱，就是会专心去信靠上帝。咱知影囡仔知影家己不足，所以伊会对父母、对时代完全的倚靠。咱回转亲像囡仔的意思来讲，学习囡仔完全信靠上帝。当一个人愿意完全信靠上帝、倚靠上帝，伊就设法去明白上帝的心意嘛，就设法去照上帝安尼的计划去做，然后就设法对上帝遐得到快乐，去完成上帝的心意。所以，如果咱会当亲像细汉囡仔同款谦卑倚靠。即款的人伫上帝眼中是上界伟大。当一个人无愿意谦卑承认家己是灵性丧向的人，是无属于上帝国的。这是一件真重要的事，但是也是真困难学习的一件事。我捌看过一个见证，这个见证是咱知影咱台湾过去有一个。书记主教叫做单国喜，这是天主教的书记主教。伊伫伊人生生命最后一个月，伊有写伊一个真重要的人生的体会。伊活90几冬，伊讲伊自年轻的时阵，伊加入耶稣会70冬。伊讲伊每一天拢祈祷，后来伊做主教了，每一天伊拢会。主持即个弥撒，主持礼拜，伊感觉讲，伊个性甲上帝真亲近，但是伊心中有一种讲袂出的感觉。伊感觉讲，伊虽然甲天父上帝真亲近，但是伊个性甲耶稣有一点仔距离。伊一直无法度理解为虾米有即款的感觉。当伊年老的时阵，伊破病，伊生癌，住伫病院，身体真虚淡，甚至真济年轻的时阵会当做的事，即摆拢无法度控制，身体无法度控制，心神想要做安尼，但是做袂到。伊讲有一天伊半暝腹肚痛，腹肚痛，想讲赶紧走去便所，要赶紧排泄，但是讲行袂到迄个便所的时阵剩3步路，煞控制袂牢，煞规个垃圾拢排出来，所以规个衫拢垃圾去。这时阵伊无法度伊就叫迄个咧照顾伊的迄个查甫的看护来协助伊。讲这
看吼，因为半暝吼去吵册吼，啊，去心情无好吼，啊，帮伊把这衫脱起来吼，啊，也整理遐衫，然后伊讲吼，伊规身躯脱八体吼，坐伫迄马桶顶面，迄个查甫的看吼，但伊洗身躯吼，用迄水来冲伊，啊，一边冲吼，甲像大人咧骂囡仔同款讲，啊，你看三步路你也忍袂牢，啊，害我安尼遮尔晦气，吼，一直咧指责，啊，心情无好啦吼，啊，所以伊讲伊迄阵乖乖坐伫遐吼，互伊安尼念啦吼。但是迄个时阵，伊发觉伊规身躯拢脱体吼，伊看到迄个伫壁顶面吼，迄个十字架顶的迄个耶稣基督吼，有那是规身躯拢脱八体。迄时阵吼，伊感觉讲，伊过去几啊十当所养成的迄个尊严、迄个自尊吼，完全被拔去。伊才明白讲吼，伊做一个圣职人员，伊所穿的迄个大礼服吼，上过头重；伊做主教的地位上过头悬，直到伊失去伊做人的原形。所以伊迄个时阵脱捌册，亲像一个囡仔同款，坐伫遐完全无助，靠家己一点仔能力也无。伊看到十字架顶的耶稣基督甲伊是共脱捌册的时阵，伊讲。伊突然间，伊感觉伊亲像被耶稣基督迄款的疼完全包围，伊感受到无对细汉到大汉毋捌感受到迄款的幸福感。伊讲这就是倒转亲像囡仔，我靠家己一点仔气力也无，伫主耶稣基督的面前，伊承认家己无能为力。就靠赖主耶稣基督，亲爱兄弟姊妹，咱每一个人毋通听到迄个时阵吼，咱较知影讲靠家己无路用。咱应该爱回转亲像囡仔同款，时时刻刻去追求咱的天父，咱的主耶稣基督伊的心意，然后靠着伊互咱的气力，来一步一步行满足上帝的计划。这是咱第一项爱学习的。咱要学习第一项，咱也爱当咱进入第二项的时阵，会当帮助咱恢复到，会当互咱会当学习第一项的这件操练吼。第二项就是互上帝做第一位吼，正做一个谦卑吼、灵性颂香的人。爱回转亲像囡仔同款，专心信靠上帝以外，就是咱会当学习将上帝摆点伫咱人生顺序的第一位。当咱交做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了，咱就变换了主人，而且开始活点伫新的主权下面。因为咱已经降服，将生命主权完全交托给基督，伊是新的掌权者。当咱每一天追求伊的旨意，而且遵照伊的带领去行的时阵，咱才会当享受伫耶稣基督内底的新生命。咱过去可能是事业的路在，是工作的路在，是钱财的路在。这时阵，咱来宣告耶稣基督是主，将耶稣基督放伫咱生命的第一位，就是咱来做一个宣告，宣告耶稣基督是咱的主。既然耶稣基督是主，咱就爱学习顺服主人的功课。咱知影照上帝的心意吼，咱的生命中间有一个顺序，就是上帝伫第一位，咱人伫第二位，然后上帝所赏赐咱的物质是伫下面。因为安尼吼，这物质才当服侍咱才做这金钱财物产业的主人。如果咱若将这个物件倒变过来，物质这金钱成做咱的主人的时阵，咱会将上帝放伫次要的地位。上帝变做啥物话？就是咧满足你的需要的时阵，一个人，一个神。你需要啥物话？你对伊讨敢若亲像你咧做上帝的主人同款。所以咱来将这个顺序来倒变过来，互上帝做主，然后咱照伊的心意去管理伊所赏赐互咱的这财物。所以咱来宣告耶稣是主，然后安那爱亲像顶回牧师来大家讲的，爱成就上帝的国的事，学习互耶稣基督做第一位，
咱着爱亲像主耶稣基督所讲的，恁爱先达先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这物件拢要加添互恁。即咱顶礼拜咱着分享过，意思就是讲，咱爱去追求生命中间上界重要的事，就是互上帝伫咱生命中间掌管，然后过一种合乎上帝旨意的生活。这是互耶稣基督做主的内涵。咱常常受着即世间真侪物件诱惑，伫到安那用别个神吼，这神其实是毋是咧指偶像尔，是指世间一切物件。如果你若用世间一切物件代替上帝，咱的劳苦的确加添。如果你互你的工作、你的囡仔诚做代替上帝的地位的时阵，咱的忧苦就哪来哪加添。所以，亲爱兄弟姊妹，咱来学习将上帝放伫咱生命中间的第一位。最后一项，也是一个真重要的操练。真做一个心灵丧向的人，爱学习的就是爱将荣耀归乎上帝。这是一个真重要的操练。咱知影，一个骄傲自大的人，常常爱将荣耀归乎咱家己；但是谦卑、心内丧向的人，会将荣耀归乎上帝。咱看起来耶稣基督用伊一生来荣耀上帝，所以讲啊，我无求家己的荣耀。所以咱看起来伊一生所做，拢毋是要追求家己的荣耀，来乒乓家己所做，反倒等伊只满足上帝的心意，荣耀上帝。所以对这牧师有两项提醒：第一项就是咱来明白，咱生命的目的，就是为着要荣耀上帝存在。如果你若确实安尼想，你有即款观念存伫你的心中，你就当克服你人生顶面的软弱。因为咱人有一种缺点，就是常常爱将功劳卯来家己的身上，爱荣耀家己。所以特别是徛踮伫台面，或者属灵的领袖，爱特别细腻。咱所做的一切，比如讲牧师伫讲道的服侍顶面，我常常爱去想，我是要互上帝欢喜，还是要互人欢喜？我是要荣耀上帝，还是要荣耀家己？包含咱咧做手所做的工时，比如讲耶稣基督嘛讲，恁咧施舍的时阵，毋通四界去乒乓，毋通伫你头前分扫角。我讲啊，我已经咧，我咧施舍，我咧做大好人。这是当时的法利赛人，因将施舍当作一种互家己得到乒乓家己的一种工具。所以耶稣讲，咱毋通安尼，咱来将所有的荣耀拢归乎上帝，因为咱会当做这物件，是因为来自上帝的恩典。佮另外一个操练，就是亲像圣经中间一个真重要的人物，加西利约翰同款。咱知影，当主耶稣基督打出来传道的时阵，迄个时阵有一段时间，伊甲加西利约翰的事奉有顶塔。就是耶稣嘛去受加西利约翰的洗礼。后来耶稣带伊的门徒伫犹太地行洗礼。行洗礼约翰伫即个哀论的所在行洗礼。有一天，即约翰的门徒走起来，伊的老师讲：“先生啊，迄早前你来洗礼，迄个耶稣即摆嘛咧洗礼，结果众人拢往伊遐去啊！伊即摆偌出名，大家拢往伊遐去。想讲可能要提醒行洗礼约翰讲，咱来想一寡办法将人吸引过来。”但是也行洗礼约翰对因讲，伊讲若毋是对天顶所赐的，人袂当得到啥物。我捌讲过，我毋是基督，我是奉差遣伫伊头前替伊铺路的。恁家己会当为我做见证。伊用一个譬如讲，伊讲带新娘的是新郎，新郎的朋友徛踮伫边仔，看见新郎，听见新郎的声，伊就喜乐。所以伊将伊家己比如做新郎的朋友，将耶稣基督当作是新郎。伊讲，我听见新郎的声音，我就欢喜啊，我就喜乐满足。然后伊讲一句话，伊讲，伊的确兴旺，我的确衰微。无所爱大家知影伊当时咱讲即句话是无简单啊，因为伊当时的影响力是非常大。咱看起来福音书中间讲，群众是对耶路撒冷犹太全境约旦河
一代，四位拢来到伊的面头前，接受伊的洗礼，甚至耶稣基督嘛接受伊的洗礼。伫圣经中间，咱嘛看见着，伊的势力影响力大到一个程度，互当时的王希律王拢惊伊，因为伊公开责备希律带西罗底是无合法的。所以这个希律就借一个机会来掠起来，后来将伊来处死，将伊头来斩落来。但是伊的影响力无因为安尼就消失了。咱若看《使徒行传》到18章的时候，有出现一个人，叫做阿波罗。圣经中间讲，伊敢若知影约翰的洗礼嘛。咱若继续看到19章，咱看见着保罗伫以弗所嘛拄着约翰的门徒。咱来理解《使徒行传》咧写的，这是主后52年，或者是讲搁较晚的时期。约翰伫主后30年的时阵，伊就受处死，一直到伊死了20几冬，伊的影响力也持续伫外邦的所在地中海周围产生真大的影响力。所以伊当时阵是一个真有影响力，会当讲是举足轻重的角色。但是当伊知影伊的影响力比另外一个人取代的时阵，伊谦卑讲：伊的确兴旺，我的确衰微。这是一件无简单的代志。照咱人性来看，我相信咱每一个人拢做袂到。但总是因为约翰伊明白，这是上帝的心意。上帝所抹油的基督，就是主耶稣。伊明白耶稣基督的地位，所以伊将这荣耀归乎伊，而且知影我的衰微要互主得到荣耀。亲爱兄弟姊妹，咱的生嘛应该安尼。咱今日被创造来，就是要为着荣耀上帝来生，毋是为着荣耀家己。如果咱来当因为主耶稣被高举，咱就心满意足。这是咱学习虚心、学习灵性颂香的一条正确的道路。所以这时刻，牧师要为大家来祈祷。咱将咱的目睭开起来，咱今日领受上帝的话。咱来学习虚心的功课，咱来回转亲像细囝，互上帝做咱生命中间的守卫，也将所有的荣耀拢归乎上帝。如果你若愿意安尼回应上帝话，你当将你的手压起来，压起来了，等下牧师会替你祈祷，放落来。这时阵，牧师也要为着咱中间心神肉体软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如果你有心神忧伤，或是肉体有拄着困境，你需要别人替你服侍祈祷的，你当将你的手举起来，咱的服侍的同工会当来协助。咱后壁中间有你举咧，一直到咱的同工出来伫你的身躯边，咱请咱服侍的同工，这个时阵会当来。到遮的兄弟姊妹的边来做服侍，你手举咧，咱的同工会当持续，咱请咱的小会员中级会当协助来祈祷，后壁遐阁有后壁遐有姊妹需要人祈祷，后壁遐咱拢会当替因来祈祷，其他的人咱伫心中默祷，求上帝用伊的圣神充满咱，互咱会当回转亲像囡仔。将上帝放伫第一位，也当用咱的性命来归荣耀福主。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儿女，所以阮是何等大的福气，怜悯你，也会当因为你的话语来改变阮的性命，互阮成做上帝国的子民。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第一遍伫你的面前也祈求这兄弟姊妹，互因回应你的话的心，会当得到坚固。用因的性命
来荣耀你。我也将阮中间心神肉体软弱兄弟姊妹，我安全交代伫主的手中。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求你用圣神亲自医治因赐了福源的溃烂。有忧伤的，求你安慰因，互因会当勇行起来。求主帮助阮在座所有兄弟姊妹，因为你的恩典充满信心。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个三个来吟圣诗217首，受卖迄暝救主耶稣，也准备心来参加咱的圣餐，请起立。请坐，供求圣餐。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凡那属伫伊的教会陪餐者，三甲来守主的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大家注意来听主耶稣记那归伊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耶稣讲：“我就是活命的饼，就近我的人决断袂枵，信我的永远袂喙焦，就近我的人，我决断无弃杀伊。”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恩典甲恁伫地。亲爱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先生所讲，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一暝有摕饼，作下来对伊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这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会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亲兄弟姊妹，当主耶稣互人卖迄一暝，伊有摕饼祝谢，所以咱伫伊的名，照伊的模样，大声来感谢上帝，同心来祈祷。
亲爱的主，现在按照圣经主耶稣基督的命令排出这个宴席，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主啊，阮谦卑恳求你，找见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才会摆咧伫你面前所享受的饼甲葡萄汁，互阮接受这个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恩典的帮助，会通成做阮属灵的培养，互阮持续成长伫你的恩典中间，通荣耀你的圣名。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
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伊，三甲来领受。主耶稣讲，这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
这个杯就是新约伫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请安尼来纪念伊。三甲来领受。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平安，甲恁三甲伫地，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互阮甲你同坐倒，领受你的圣餐，互阮明白，阮真正是圣囝奥妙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的顾的护的，亲爱的主，阮谦卑恳求你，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互你的时，由你欢喜接落阮，也用慈悲帮助阮，互阮会当继续一个圣洁的交通。对打了后，会当用阮的性命来荣耀你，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接下来，咱要用奉献来继续咱的礼拜。特别奉献在先，我要代表双人教会欢迎今仔日第一摆来到阮中间的兄弟。伫外口的内面留名卡，迄个所在你若无留，你的名，请座位头前有留边的内边的留名卡，请恁听好，交互受奉，阮受奉的咧执事，阮有机会通来介绍你。请起立，咱来做奉献的祈祷。亲爱的主，阮徛伫你面前，阮甘愿将阮家己生涯奉献伫你面前，互你来使用。主，阮也奉献你所赏赐的淡薄金钱，
来做主圣工的路用，恳求你来接纳。我咱恳求，奉靠主耶稣名来求，阿免。请坐。下面报告，请咱来掀开咱周报，请掀开周报第4页。本主日是总会所定定的环境主日，呼吁兄弟共同来学习，正做尽忠的好管家。来善尽生态关怀的使命甲责任。第二，集体沟通、集体关怀。第一，恭喜本会会友于怀仁、曲小倩、邝丽伫5月31日来得到一个红婴仔，愿上帝来眷顾新生儿甲全家。第二点，本会会友郭奉献兄弟伫5月25日来安享主怀，必定伫6月7日本周3的上午10点，伫台北市立第2殡仪馆的景阳楼3楼的志美视厅举行入殓的礼拜，并定伫6月9，也是本周6的上午10点，伫本会的10楼礼拜堂来举行个别礼拜。请兄弟关心代祷，愿上帝安慰遗族。第3点，幼儿园的消息，本会所设的幼儿园已经设立90周年。园方将要伫6月7举行系列的庆祝活动。时间甲内容拢定这所在，请咱欢迎咱会友来参加。第4点，总务委员会的消息，本会所有的平安梦园，对于今年度的7月初开始，会友的优待价要对于每单位的15万调整做17万，税外加。若有意向要爱的人，会当向行政中心靠招聘主任来接合。佮接下来的青年事工其他的牧区的事工，甲委员会的消息，请咱家己来看，也甲迄个校热的儿童的真侪的活动的消息，牛埔庄讲义所的委员会的消息，请咱拢家己来看，也伫意来参加。咱来请牧师来欢迎来宾。兄弟姊妹，大家平安。这个时阵牧师来介绍第一遍，甲咱做伙敬拜的兄弟姊妹，叫陈基明校长，是真理大学新任的校长，伫后壁面欢迎你来伊6月7日拄啊当就任愿上帝亲自赐福互你佮有陈金峰教授是法律系教授欢迎叫周丽琴先生夫妇伫顶面欢迎佮有季玉钗，应该是小姐伫遮欢迎。佮有即个江玲娟小姐，这是迄个洪hen兄的太太
伫遐大家哈，咱特别求上帝安慰因哈，咱也会去借迄个个别小的时间，请大家会当做伙来关心。还有张建宇先生有5位朋友哈，伫后壁面哈，好后壁面遐哈，欢迎欢迎。还有杨义明、陈雅美夫妇，因为弟弟过堂啊，欢迎欢迎。其他有第一遍来甲咱做伙敬拜兄弟姊妹，无介绍到。牧师来补充报告，咱中间有真侪只集体关怀，请大家爱关心。阁有咱拜六咱的幼儿园要举行90周年的周庆，请大家会当关心参与。这是牧师的补充报告，多谢。咱来吟上言509首，俄勒天父万福本源，吟诗煞，请牧师来祝祷。我将恁交伫上帝恩典、慈悲甲保护的圣手，愿全能的上帝、爸、囝甲圣神的恩典、平安，伫恁的顶面，直到永远无煞。阿门。请坐，默祷谢恩，将受垂欠。